照片里面的前两排，有没有看到你的亲戚们在里面？还是你的侄儿？啊，你仔细看每一个人，前两排的，这是右手边，房间的右手边。我按一按这个钮啊，你会看到房间的左手边。我让你注意看这两个男子的衣服啊，前面的身上还有他们戴的金，啊，这是他，对，再来是啊，这两个男子 ，OK， 所以这是房间的左手边。同一天还有，你们如果你们通常我们看人，我们说看人不一样，啊，有些医生说，哎，这个人一定很难呀，说你说，哎呀，不能，医生说啊，这个，哎呀。你要怎么看到这个？你们以为你能不能用人的眼光来看谁当初做一场发明去今天成为很成功的人？看得出是哪一位？哪一个有那个样子？看得出吗？看得出的请举手告诉我是谁。你帮我选一个最不起眼的，哪一个？这个。最不起眼的，来，他们做一个选择。Kevin 做一个选择。做一个选择。哪一个是最不适合做 sales？ 如果凭你的直觉啦，你告诉我，我看这个人呢，应该是做不到的。如果说打扮的，就是做 T 穿 T 恤的，对吧？哪一个？中间这个啊，我就是要讲这个人。这个人叫阿卡。OK。他的事业跟我一样的，他也是做电脑，他是做 programmer， 所以他的工作是每天早上起来去 office， 躲在房间里面打 programmer， 啊，人家问他这可以不可以 ？OK， 这可以不可以？就是这么简单，你不要跟他讲理由，他没有理由。logic，yes no，yes no，logic 啊 ，programming 啊 ，yes no，yes yes day if no， 这样子啊，你跟他做 sales 啊，你不用讲了，我不是做 sales， 我是做 IT 工程，跟他讲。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我们邀请他过去那天他也过去。你可以看得出，他是很少去大场面的，啊，很不喜欢穿 T 恤，那种 shirt 啊、领带啊，这头发也不梳的。他告诉我，他每天早上起来就这样子去做 ，OK， 要的话很花很值，对他这样子就很珍惜了。那我们就不知道为什么我们有那个发明学有力把他说服参加进发明学，然后发明学有准备了一系列的 training program， 发明学的 training program 大概有20到30个，如果你要参加全部的话，所以他就很听话的去参加。他说我想如果你有办法，如果有钱我就参加，我就听你讲。OK， 他参加的发明学是2004年3月才进发明学，短短的三个月内他经过很多 training 的。三个月后，这个是我们旧的 production flyer， 你知道 production flyer 是什么？大家都知道啊、哦、，production flyer 是那个公司每个月出那个谁拿多少 sales， 这个是2004年的 production flyer， 啊、五月 ，personal sales for MFA 第一名拿250，你看得到阿康在这里？第十个，第十个，对 ，Wong 秀恨。OK， 105天吧，孔明轩大概是2000，当初是2400，那时候是孔明轩很低啊，现在起了，以前是2.3，现在是2.7，所以你们很幸运的参加到的正好，这是阿康的，然后。